嗨，大家好，我是谭民树。今天是2025年2月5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这个恒大恐怕真的是要清盘了。2月3号中国恒大集团发布内幕消息，披露了有关针对公司一间附属公司提出的清盘陈情进一步消息，并宣布继续停牌。公告显示针对天基控股提出清盘陈情，于2025年1月23日在香港高等法院进行。与清盘陈情相关的传票聆讯上，法官指示取消原定于2025年3月12日举行的清盘陈情聆讯，并改为2025年2月17号，也就是十几天以后这个恒大彻底的是死翘翘。不光是恒大集团连恒大汽车也一样。恒大汽车2月3号发布公告说恒大汽车的重组计划因资金短缺、战略投资者难寻以及市场环境严峻等多重因素受阻。实话实说越拖这恒大汽车越没有重组价值，因为整个新能源汽车本来就已经非常卷了，产能严重过剩。这个在3年前恒大汽车还有重组价值，越往后拖它的价值就越。我记得去年还是前年一个叫纽顿汽车也是天津的，恐怕本来就是个骗子，就是空手套白狼，结果要跟恒大汽车合作，号称能从中东土豪那儿拿多少现金过来，结果呢彻头彻尾的是一个骗局就是想空手套白狼。我在以前节目说过当一个企业陷入困境的时候，当一个企业急需外部救援的时候，比如他实行这个债务重组，你以为别人是来救你的，实际上别人来都是要薅你的羊毛，来占你便宜，都是想来捡便宜恒大已经彻底的完蛋了，那还有很多企业正在完蛋之中你比如说这个世茂集团2月3号，世茂集团控股有限公司发布公告，披露了关于境外债务重组最新进展，并宣告计划召开债权人会议相关事宜。根据公告，世茂集团正积极推进境外债务重组工作，并已获得香港法院的指令，将于2025年2月24日上午11时在香港中环金融街8号召开计划债权人会议，以审议并批准相关计划。2月5号，旭辉集团股份有限公司发布公告，披露其子公司债务逾期情况。公告显示，旭辉集团股份有限公司子公司逾期债务规模69953万元，就是将近7个亿涉及六安、卓锦、杭州参展等多家公司。逾期类型主要是银行项目贷款，商票逾期金额1620万元。受市场环境影响，旭辉集团股份有限公司销售收入及现金流回款下降，无法覆盖到期债务。为应对债务逾期问题，公司正积极协商债务展期、分期偿还、补充增信等措施。这都属于在 ICU 病房有今天没明天，随时准备咽气还有2个在水里扑腾的，一个就是万达，一个就是万科。这个大连万达集团有限公司新增一条股权冻结信息，股权被执行的企业为珠海恒勤稳驰企业管理合伙企业，冻结股权8.1亿余元，冻结期限2025年1月27号到2028年1月26号。执行法院为北京市海淀区人民法院，就是万达的股权被人冻结。这个受万科的大股东地铁集团就深铁集团重新回归或者叫掌控万科然后深圳的国资委也给万科打气说有能力有资源去拯救万科。大概受这个影响，今天万科债券普遍上涨，21万科04涨13%， 21万科06涨11%，还有20万科06涨5%。这个就是资本市场对万科管理层下台，集体下课，然后深铁集团入主万科。这个回应可以说十分的潦草，就不够热烈。它跌20%、10%几，涨才几。我看了一下万科今天在沪市还是下跌的，马上就要创新低了。这个就是资本市场他们反应是最敏感，他们在拿脚投票。就是资本市场他不相信万科不是你想救就能救的。这个特朗普对咱们征收10%的关税这个已经是板上钉钉他对加拿大、墨西哥现在推迟1个月，还在协商不管特朗普跟加拿大和墨西哥他们怎么谈的，不管怎么说最终是对咱们的不利。说通俗一点说简单一点，就是你加拿大如果不封堵大国的商品，那我就封你加拿大，就这意思，对吧？你墨西哥你不封，那我封你墨西哥。当然了，他有什么这个边境那个人员这个偷渡的问题什么芬太尼的问题，那都是问题，但不是主要原因。这个高盛预估说美国对华征收10%关税，可能使中国2025年实际 GDP 下降0.5%，那这个就麻烦了。咱们今年预期5%，他说你要下降0.5%，那只能达到4.5%。如果咱们预期是4.5%，那只有4%了，这个影响还是很大的。这种情况下，房价还能涨吗？
这个南风窗啊，他呀采访这个人地之间的作者，香港中文大学人文社科学院教授陶然，采访什么呢？就说未来楼市走势如何，普通人还能买房吗？在这个春节假期，针对种种受人关心的楼市问题，他们采访了这个陶然。实际上啊，这个专家的结论呢很简单，今年房地产走势取决于政策力度。3月小阳春如金九银十是传统的楼市旺季，但县城里的房产中介发现传统旺季的效力消失了，他们开始寄希望于春节，借助这一年一度的返乡潮，将房子出售给返乡的人们。这个咱们前几期节目都说了啊，现在返乡的人们呢也不那么容易上当受骗，因为确实啊兜里没钱，不容易上当。根据时代财经报道，湖北全省以及青州、绵阳、岳阳、定州等城市在春节期间开启了针对返乡置业购房活动，认购就报销返乡路费，签约就赠3万元黄金，卖房的诚意给到了满分啊，真是诚意满满。但返乡的青年仍在谨慎，这个谨慎是有原因的啊，一个最直接的原因就是兜里没钱，还有一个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担心房价还要跌。与此同时，上海的豪宅正在经历真实的火热行情。根据监测数据显示，2024年30个重点城市3000万元以上一手高端住宅成交4356套，同比增长64%，其中有60.4%来自上海。去年1亿元以上的豪宅成交78套，同比增长141%。这个就是已经赤裸裸的告诉大家，穷的越穷，富的越富，这个贫富差距越来越大。有钱人他根本就不缺钱，也不在乎，没钱的人越来越穷这就是一个社会现状。所以你看上海的豪宅去年3000万、5000万一套的都是日光就当天开盘当天就没。但是富人他也不缺房子，所以他就买那些豪宅掐尖儿。缺房子的都是这些牛马底层的人，刚需他们要房子结婚，要房子孩子上学等等，但是他们也没钱。3、4线城市的彷徨呐喊，如超级都市的越贵越火，都是如今中国楼市景观拼图中的一块。所以我一直说咱们的房地产是结构性矛盾的，你也不能说一棍子打死说房地产一点价值都没有了，你也不能一棍子打死说房价都要跌，你也不能说房价都要涨，它是个结构性的矛盾。同在北京或者同在上海，有的地方房价还在跌，但是3000万、5000万的房子还在涨，都在上海发生，对吧？就是在上海，你也不能说上海的房价就是跌，或者上海的房价就是涨，你还得具体到你那个区域，你是在外环外还是在哪里。已经告别的2024年，各类救市政策力挽狂澜。去年9月的会议上首次提及房地产止跌回稳目标，传递了明确的政策信号，预期与信心极大影响着楼市的热度。跨越到2025年，一线城市短期的成交热度仍在延续，比如在深圳2025年1月前22日新房成交量同比增长170%。至于说房价年后还会不会继续涨，年轻人该不该买房，这个咱们说过很多回了，这里不多说了专家说的未必对专家认为今年房地产走势取决于政策力度，似乎出了政策房价就能涨，政策能管一时，对吧？政策一出那3个月是的，对吧？楼市成交活跃，成交量大了，但是那3个月一过怎么办呢？你后面还有政策吗？如果没有后续的政策，那房价又开始跌，那前面买的人就大呼上当，就开始骂你。我们再看网上的一个大家热议的一个话题叫普通人的存款天花板是多少？有人说是200万，有人说是100万，最后有人给出答案说只有30万，也就是你普通人穷其一生，你顶多能存30万现金。当然这个只是网上这一说理由是什么呢？他说因为普通人一旦有了30-40万的存款之后就天真的以为自己大显身手的时候到了。什么意思？就是普通人靠自己勒紧裤腰带省吃俭用或者是一次偶然的机会靠运气一下攒了30万，就迷失了方向，就不能正确的清醒的认识自己，以为自己很厉害，未来的日子会越来越好，他应该是什么大干快上，然后呢就开始买车买房炒股买保险开店加盟。总之这30万的现金足以让普通人开始心里痒痒膨胀。有的人是生怕钱放在手里会贬值缩水，老有财经博主忽悠要放水你那钱就贬值叫通胀，所以这些人就玩命的折腾，手上还有30万，等到把钱折腾没了就彻底消停了，有的甚至背了一屁股债。所以得出结论说普通人的存款上限就是30万。这个说法不是那么准确，到底是30万还是50万这不重要，重要的就是我们普通人他没有风险意识。
识。那一旦这个你手上的钱达到一个数额的时候啊，或者达到你一个底线的时候，你就开始膨胀，你就不能正确的清醒的认识自己。再加上外界这个条件一变，比如说失业了啊，比如说是你听了哪个财经博主说的，我们明年要大放水，这些都会刺激你决定搏一把，加盟一个火锅店，加盟一个奶茶店，总之把你的钱折腾完了。这个也就是我经常在节目里面说的，你要么就存工行，你就存死，就存银行。如果你说你没房子，但是你的钱又够买一套房，那你就买房子。为什么呢？买了房子，第一个你不自己住了吗？对吧？你不是享受了吗？你自己的房子和租的房子还是不一样的。我租过房，我也自己有房子，这感觉是不一样的。你买了房子很有可能要贬值，甚至腰斩，但是不要紧，你是全款买的，那都是账面损失，根本不用担心。再换过来说啊，如果你这个钱不买房子，你十有八九又会被不是投资啊，就是朋友借走了，或者怎么着的，总之那个钱也不是你的，很有可能啊没了。你买个房子吧，虽然这个缩水了，但是房子还在你名下，你好歹还住着。所以你看这个心态是不一样的。我一直说啊，买不买房每个人不一样，根据每个人实际情况，每个人的抗风险，对吧？每个人的条件不一样，不必啊刻意跟别人一样，对吧？如果你手上有个50万，你那个城市买套房也就50万，你没房子住，那为什么不买房？你准备干啥？你那50万不买房，十有八九要被别人借走，要么哪天被人忽悠了炒股票，对吧？要被人忽悠了买理财，要么就是投资，对吧？开火锅店，这都是积极向上啊，是有为青年，对吧？都是蓬勃向上，都是要追求美好生活的，这本身没错。但等到你这个钱挥霍完了，你就知道错了，那前面是个坑。这么说很多人不信啊，你看啊，下面还更离奇的是啊，离奇到什么程度呢？就你来评评理。根据这个贵阳电视台报道啊，他说前段时间呢，贵阳的张先生使用银行 APP 要给一位朋友转账15万元，这个容易上当受骗啊，容易出现诈骗、电诈。一说到用 APP 给人转账，你不得警惕一点吗？这个张先生很警惕啊，他谨慎期间呢，张先生把这笔钱分成2次转，先转1万块钱过去看一看对不对，说结果第一次转了没问题，转了个1万2，第二笔他就转了个13万8千块，这不一共15万吗？结果一转过去发现出事了，这个13万8的钱转错了，转到一个前同事的账户上。好在是前同事啊，赶紧给前同事打电话说我的钱转错了。那前同事说我查一下啊，一看账上确实进来了13万8，但是前同事很遗憾的告诉这个转款的张先生说目前卡上只有4万块。什么原因呢？因为他欠银行9万多，你这个钱一到账，银行直接划转了，自动扣。大家看视频啊。1月17日，张先生在银行 APP 上通过手机扫描银行卡的方式，先给朋友转了1万2千元。确认了朋友的银行卡可以正常转账后，张先生又使用银行 APP 将剩下的13万8千元转给朋友。APP 提示张先生转账成功，可朋友那边却说没有收到钱。张先生仔细一查询，原来第2笔钱转到了他一个同事的账上去了。我的朋友他姓龙，所以说我就输入了一个龙字，弹出来的是我以前的一个同事他名字里面也有一个龙，而且首选的我同事我也没注意看，所以就点了他的名字，所以就转了13万8给我的同事。发现转错账给同事后，张先生就立即与同事取得了联系，同事也确认收到了这笔钱，也愿意退还给张先生。但等张先生的同事查看银行账户时，却发现这笔钱的大部分被银行扣除了。我就联系我以前的同事，他说他看一下，看了以后就发现里面只剩4万7千多。他说因为他欠着房贷已经可能欠了2年多了，因为没还，所以说只剩下4万7千多。原来张先生同事在银行的房贷已经逾期2年了，所以当卡里有了钱后，银行的系统就自动扣除了9万多元的贷款费用，卡里只剩下了4万7千多元。张先生的同事倒是很快把剩下的4万7千元退还给张先生了，但已经被扣除的9万多元，对方表示因为经济困难无法立即偿还。如果说是走法院流程，第一个有费用的问题，第二个问题我也不知道起诉谁，因为收款方他是认账的，我去报警，110也说如果对方不认账，那么我去走法律流程。既然他是认账的，但是他钱他拿不出来，我们只有找银行。张先生也知道事情银行方面并没有任何责任，但他希望银行能考虑到实际的情况，将扣除的这9万多块钱退给他，由他的同事继续承担这笔债务。但银行方面
并不同意。我觉得你银行扣他款也没有毛病，因为他欠着银行的钱。但我觉得只要是你核实到这笔钱它不是他的正常的一个合法收入，我认为那是肯定是应该可以退回的。随后，记者通过电话联系了中国建设银行贵阳城东支行，工作人员告诉记者，张先生这件事情已经向上级汇报过了，但目前他们还没有收到回复。如果上级部门给出反馈信息后，他们会第一时间告诉张先生。你说说这个张先生应该找谁说理？在我看来啊，他告银行也没有用，银行可不管这些。这个无论怎么说啊，入天去，那也只是个叫民事纠纷，而且你就是打官司你也打不赢。你看看这一切都是因为他账上有钱啊。如果这个张先生他手上就没钱，那想错也错不了，那就是因为手上有钱，借给朋友，结果打错了，你打到这个他的前同事账上，前同事正好2年的按揭贷款都没还了，银行也够能忍的啊。就这个故事啊，告诉我们个什么现象？不光说你的钱，对吧？很有可能丢了，不翼而飞。这个钱是真的飞了啊！你只能等着这个同事啊，他情况好起来，他把按揭贷款还完了，到时候他有能力还你这个9万，否则的话，你这9万你告他没用啊！就你告他，法院会判他还，这叫不当得利。问题是他没钱还，他欠银行钱了，那房子抵押给银行了，他没东西，对吧？第二个说明什么呢？第二个说明你看看，到处都是断供断贷的人，对吧？你一不小心打错钱，都能打到一个断供的人账户上，这什么概念？第三个说明什么呢？第三个说明你看银行现在也学奸了，这哥们已经断供2年了，居然还没有把他房子给拍掉，也没有对他采取措施，什么善征信都没有。这个银行俨然是在守株待兔啊，对吧？一看到你账上有钱，立马给他划走，毫不手软。有多少人像张先生那个前同事一样，按揭贷款还不起，只能这么拖着？有多少银行也像这个建行一样束手无策，对吧？这些人还不起按揭贷款，他也没办法。我在以前节目说了啊，现在银行说把房子交到法院去拍，法院都不立案，因为太多了。法院都是建议银行跟业主啊协商，断供断贷的业恐怕是个不小的数字，都下到了法院了。不要说普通人啊，富豪也一样。大家还记得几年前骑着白马拯救万达的王老板，这个富豪张力吧，叫富力地产的股东张力。几年前他拯救万达的时候多么风光，对吧？万达下面那些酒店呢，全部被他收入囊中。现在呢，好像张力本人是在坐牢吧，已经被美国还是英国逮起来了。据报道啊，说富力地产股东张力、李思廉共3亿股被中国平安强制执行，记住啊，是强制执行啊，就把他的股份直接划到中国平安，市值约3.6亿港元。此次强制执行后，张力的持股量由10.42亿 H 股降为8.42亿股，李思廉的持股量由10.87亿股降为9.87亿股。此前，张力和李思廉在2020年12月底与深圳联鑫投资签订涉及8亿 H 股的承管协议，后于2021年4月部分返还抵押股份，但保留3亿股 H 股的保证权益，最终导致此次强制执行事件，也就是没钱兑付啊。无论是牛马、韭菜还是富人，实际上都差不多吧。就是总体上说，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收手，不知道见好就收，容易膨胀。哎，这个你不得不佩服着。这个李超人也搞房地产，他怎么到现在还没出事呢？他为什么不爆雷呢？因为人家知道什么时候收手，对吧？在你最高光的时候，人家不干了，撤了，他开始收缩，别人都在扩张，对吧？你比如说那个恒大、融创跑马圈地，他在收缩，不赚最后一个铜板。所以说2025年啊，这个经济形势下，作为牛马，作为打工人呢，攒点钱不容易。那现在的任务是要把这钱给看住，也别想着什么升值了，也别想着什么投资，不要想什么通胀什么缩水，你是把它看住，千万不要被人忽悠出去。关于这个返乡置业，我们再看一篇报道啊，这个是南通发布啊，说南通返乡置业迎新安居活动成效显著，带动住房消费超7亿元。看看他怎么说的啊，自1月25日我市启动返乡置业迎新安居优惠购房活动以来，各板块房产超市及楼盘积极响应，通过多样化优惠政策和特色服务吸引购房者。记者今日从市房协获悉，截至目前，活动线上线下累计访客量超过2万人次，成交商品房504套，达成意向购房377套，带动住房消费逾7亿元。那总体上还是看得多买得少啊，对吧？
2万人次来看，只有500套，400个人才有1个成交的，它的力度还不小啊！既有5.4折起的特价房啊，又有什么送车位、家电礼包，一共是500套。这个南通啊，在江苏啊，经济应该发展还不错，它的返乡置业也是这种啊，叫不咸不淡，没有出现的火热的场景。那你想象一下，其他什么湖北啊、河南这些地方搞返乡置业的，恐怕也是门可罗雀，或者是看热闹的多，出手的少。有很多房企啊，也是趁着政府什么返乡置业这个活动啊，来搞一波促销。那至于你是不是返乡的不重要，所以说来说去啊，就是返乡民工也不那么好割了，也不那么好骗了。各个县城、各个5线城市的房子啊，还得想办法自己消化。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